大家好，我是清风品牌代言人杨子，跟你们商量件事哦。其实呢，我有一个愿望一直没有机会实现，认真考虑了一下，这次我决定豁出去了。我呢，打算组建一支乐队。这次我和清风一起打算在全网寻找理想的乐队成员，我希望他们都是有趣的灵魂，最好能有一头复古 disco 调调的卷发，加上我双主唱的配置好像也不错，这样呢应该就能完成我心里自带清风当仁不让的舞台了。怎么样，心里有人选了吗？那么这个任务就拜托给你们咯。对了，想看我们乐队的云 Live 就锁定清风双十一直播，还有更多惊喜在等着你哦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们是刚加入自带清风限定乐团的马赛克，能和小猴子组乐队真的让人实名兴奋，为了不丢人，我们得抓紧时间练起来。来，先用清风擦个手，手心保持干燥，打鼓更顺畅，握着鼓棒不会掉，真贴心。来，最近是不是偷懒了，快擦擦你的吉他。还行，开工了。好的，自带清风当然不让，清风准备好，组队没烦恼，上天猫清风官方旗舰店买清风更自然安心，记得关注天猫旗舰店哦。大家期待已久的自带清风限定乐团终于来了，杨子给我们挑的礼物我们都非常满意，不得不说这波见面礼够意思，装备带齐，咱们出场肯定自带清风。谢谢杨子送来的大礼盒，看看，别忘了带包清风擦擦汗，自带清风限定乐团第一直播现场必须得稳来，没问题。自带清风限定乐团首场直播，除了乐队首秀和幕后精彩花絮，还有超多清风双十一福利，我们在直播间等你来，上天猫清风官方旗舰店买清风更自然安心，记得关注天猫旗舰店哦。听说杨子想组乐队，我看了看他的标准，再看了看我们自己的条件，我们是那种复古 disco 加上我卷卷毛，自带清风当然不让，这说的不就是咱们马赛克吗？小猴子要是选择我们组乐队，妥妥的呈现自带清风的舞台。说好的双主唱，杨子旁边的位置肯定是我。清醒一点，用清风纸巾擦擦汗，你可以表现得更好。谢谢。自带清风限定乐团，我们来了，锁定清风双十一直播，一起云 live 吧。要卷三个是吗？我卷头卷三个，一个小时。乐队也只有玩那种也有意思，其实都帅气，就很酷的感觉。老板，you。
叫